先叫再来啊！吃这个，吃这个。这个阳光很柔和，要不要来？要不要来？大鱼呀，你看看他一个，昨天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？哦。条条的线，你都可以很大方的拆它。这个叫做樱花，这桃花很好玩，就是它是全株可食可用的一个植物哈。然后对原住民来说，他们会把这个枝条砍下来水，做来。这块地上它真的不。3楼啊，我想。人又在收集资料。没有真的那种，没有真的来好，立马收。雨水直接承接下同一条船。台湾这种多暴雨之后才被救到，不是7天之后送回家，不是7天之后怎么通？要通12到20个小时，野外自通。不然的话，你除了微中毒，因为那比较少。嗨，你好。邱大哥，你跑那么快是为了要帮我们去留下美丽的记忆？是的。感谢你。不谢不谢。可是邱大嫂很担心你。适当的担心也不错。你每次健身都很好啊。这个表示这个芬多精的含量非常的高。那也跟各位朋友说一下，芬多精究竟是什么？芬多精究竟是什么？芬多精是植物站在这样的环境里面，空气中有很多的真菌，有很多的孢子粘在它的身上，它会不舒服，它会生病。于是它为了要对抗这些细菌，它就产生一些化学机制，就是植物的生化战争啊。然后就跟它对打，然后散发出来的芬多精刚刚好被人所使用这样子哈。那所以在这个地方，这个环境要记得护住。好，那你就慢慢往上走哈。好，慢慢往上走哈。会喘是件好事哦。你当然会喘的话，这其实肺里面的脏的东西。